虎扑11月7日讯，北京时间11月7日凌晨4点。2018-2019 赛季欧冠联赛小组赛 B 组第四轮比赛正式打响，托特纳姆热刺主场迎扎埃因霍温。上半场卢克德容头锤破门，阿里单刀被扑。下半场略伦特助攻凯文抽射扳平比分，凯文头球造对手乌龙。最终托特纳姆热刺主场2-1逆转埃因霍温，埃因霍温取得梦幻开局。开场不到两分钟，佩德罗开出前场左侧角球掷进区内，卢克德容中路头球破门，热刺0-1埃因霍温。第六分钟，埃里克森开出前场右侧角球，桑切斯中路头球攻门，阿里脚后跟弹射，皮球被奥赫利诺门线处头球解围。第17分钟，埃因霍温中场飘传，皮球打在小卢卡斯头上变向，奥里耶失误护球出底线，送埃因霍温角球。第21分钟，文克斯前场带球直转，凯文前场得球转身右脚远射，皮球被祖克没收。第28分钟，阿里前场左路断球突入禁区，右脚外脚被横传，埃里克森门前左脚推射，皮球被祖克挡出，阿里跟上补射，皮球再被祖克封堵。第36分钟，阿尔德维雷尔德后场送出过顶长传，阿里插入禁区停球右脚巧射，皮球被祖克侧身扑出。两分钟后，温克斯中线附近带球被洛萨洛铲翻在地，主裁判向洛萨洛出示黄牌。第40分钟，孙兴民前场带球突破被杜弗里斯碰倒在的，主裁判未予理睬。上半场热刺主场0-1落后埃因霍温。一边在战第48分钟，小卢卡斯前场右路内切横传，埃里克森回做，小卢卡斯分球，戴维斯大禁区高外左脚远射，皮球偏出左侧立柱。第53分钟，阿里前场左路闪开空当右脚弧线球兜射，皮球偏出远端立柱。第58分钟，洛萨诺开出前场右侧角球掷禁区内，佩德罗头球冲顶，皮球被加扎尼加神用扑出。第63分钟，孙兴民中场附近飞铲洛萨诺领到黄牌。第68分钟，孙兴民前场左路内切右脚远射，皮球被后卫挡出底线。第66分钟，肖登贝莱前场右路闪开空档突入禁区右脚劲射，皮球被汉达诺维奇扑出。第77分钟，阿里前场左路直塞，凯文突入禁区连续晃动，左脚小角度抽射，皮球被祖克挡出。第78分钟，埃里克森中线附近送出长传，凯文头球摆渡，替补出场的略伦特做球，凯文禁区内左脚凌空抽射扳平比分，热刺1-1埃因霍温。第82分钟，马伦突入禁区高右脚爆射，皮球被加扎尼加扑出底线。第91分钟，戴维斯前场左路左脚传中，凯文禁区中路头球攻门，皮球打在后卫身上折射入网，热刺2-1埃因霍温。最终托特纳姆热刺主场2-1逆转埃因霍温。出场阵容，托特纳姆热刺4-2-3-1， 22加扎尼加，33戴维斯，4阿尔德雷雷尔德，6桑切斯，24奥里耶，752特里基尔，23埃里克森，8温克斯，7孙兴民，7518略伦特，20阿里，27小卢卡斯，6211拉梅拉，10凯恩，埃因霍温，4-2-3-1，1祖特，6安赫利诺，4维尔格维尔，5施瓦布，22杜弗里斯，8亨德利克斯，18罗萨里奥，17贝尔赫雷影，7佩德罗，73分，14马伦，11洛萨洛，8卢克德容。